然的止咳方找到了，常用一果泡水喝。现在呀，已经是秋天了，很多地方的天气呢也慢慢的冷了。那很多小伙伴会感觉呀，这个喉咙不舒服，还有咳嗽的情况。如果经常咳嗽，也会影响到呼吸道和肺部哦。如果呢耽误到工作和学习就不好了。今天木子呢就给大家推荐一种果，虽然看起来不好看，但是有很好的止咳效果哦。请看，那就是罗汉果了。罗汉果呢被人们誉为神仙果，很多人喜欢用它泡水喝。那罗汉果中呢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、果糖和葡萄糖等，有清肺利咽、止咳化痰、润肠通便的作用。经常喝呢能够帮助缓解咳嗽哦。还有一种方法就是多吃梨。梨呢水分多，能够帮助润肺，缓解咳嗽。血又称为脑出血，是一种很危险的疾病。很多男性过了40岁，也要好好的预防脑出血的发生。尤其是在喝完酒之后，尽量不要做2件事。第一件事，酒后情绪波动大。由于平时压力比较大，很多男性喝完酒之后会出现情绪波动大的情况。如果经常这样大喜大悲，很容易导致血压升高，从而引发脑出血，所以男性朋友要注意。第二件事，酒后吸烟。本来酒精对身体的危害就很大，如果酒后再吸烟，那么伤害就会加倍，而且这样也容易引起血压升高，增加心脏的负担，不利于血管健康，也容易使人出现脑出血的危险。所以男性40岁后酒后要注意上面这2件事，即使再喜欢也要忍一忍。除了这些，喝酒的时候大家还要注意，不要空腹喝酒，喝酒时不要一口闷，不然也会给身体造成很大影响。好了，40岁后说年轻也不年轻了，要多注意保养。建议大家少喝2瓶酒，也要多吃2种食物，对腰部健康有帮助，让你精神更好。男人要多吃粗粮。随着年龄的增长，肠胃功能会逐渐的下降，这时肠胃健康也会出现问题。那不妨多吃一些粗粮，粗粮中含有大量的膳食纤维，可以促进肠胃蠕动，增强肠胃功能，而且对提高免疫力也有帮助。那男性朋友多吃一些，能够延缓身体衰老，对健康长寿有利。男人要多吃黑色食物。黑色食物也有保护肾脏的作用，能够增强肾脏功能，比如黑芝麻、黑豆等。男性朋友可以多吃一些，不仅可以补肾壮腰，对养护内脏都有好处。那男性到了中年以后，要少抽烟喝酒，多注意休息，避免熬夜，经常的晒晒太阳，多做运动，再配合健康的饮食，这样才能够达到健康长寿。女性来说也很害怕衰老的到来，那男人开始衰老，身上会有哪些表现呢？会有2个地方变大，肚子变大。随着年龄的增长，男性体内的新陈代谢速度会变慢，如果再不运动，就会使体内堆积脂肪，身材发福，出现大肚腩。如果你发现自己肚子慢慢变大，就可能是衰老的信号了。牙齿缝变大，当人上了年纪之后，牙龈也会开始萎缩，这时牙齿缝会慢慢变大。如果你也说明开始衰老了。除了上面这2个表现外，还会有2个地方缩小，食欲缩小。当人到了一定年龄后，肠道功能会逐渐下降，这时会出现食欲缩小的情况。如果有这种情况，也要注意，可能开始衰老了。肺活量缩小。很多男性过了45岁后，稍微干点重活或者是运动一下，就变得气喘吁吁，这说明心肺功能在下降，肺活量也在慢慢缩小，衰老可能找上你了。男性朋友如果出现上面这4种情况，就要好好保养自己了，这样才能帮。女性朋友来说，引体向上是一项强壮胸肌的好运动，只是有些人做的不够标准，所以也达不到效果。正确的引体向上姿势应该是双手完全握住栏杆，2手间的距离和肩同宽，手臂伸直，将身体挂住，然后慢慢匀速的将胸部提到栏杆处，下巴要提到栏杆以上，然后再将身体放到最初的位置。注意做的时候身体不要摇摆。男性朋友每天可以花3分钟时间做50个。经常练习可以锻炼肩部，增强臂膀的力量和腰部的力量，能够帮你塑造好的胸肌和身形，让你更有男人味儿。
除此之外，人的心肺功能也能够得到很好的锻炼。那做引体向上这个动作的时候，很多人呢会感觉到手臂酸痛，所以大家不要一次贪多，可以从30个开始做，慢慢的增加次数。如果感觉做不到，那也不要勉强，以免拉伤肌肉。若你能够做到50个，也算你厉害了。男性比较爱出汗，这时一天就会洗好几次澡。虽然爱干净是好事，但是身上有2个地方脏一点反而更健康，不用刻意的清洗。肚脐是一个很爱藏污纳垢的地方，所以很多人洗澡的时候都会刻意的清洗一下。要注意，肚脐周围的脂肪层很薄，而且还连着我们肠胃的某些神经。如果经常清洗或者是用手抠，很容易将皮肤弄破，引起感染，也容易引起一些肠胃问题。所以男性朋友要注意，让肚脐脏一点比较好。耳屎其实是有保护耳朵的作用的。它能够防止小虫进入耳朵，而且耳朵还有自净的能力，所以大家不用总清洗耳朵，也不用故意的去清洗它。如果耳朵不小心进水了，也容易造成感染，对健康不利，所以耳朵也不用太干净。那男性呢，都希望自己的肾脏强大，其实肾脏好的男性通常呢都有一些共同点，不知道你有没有呢？腋毛旺盛，腋毛有很大的作用。不仅能够调节体温，还能够帮助身体排汗。而且男性朋友腋毛旺盛，这是体内雄激素旺盛的一种表现，说明肾气比较充足，所以呢，不要再乱剪掉了。腿毛旺盛，我们会发现很多男性腿毛比较多，其实呢，这也是肾气充足的一种表现。腿毛越多，说明肾功能也就越好。如果你也是这样，那就偷着乐吧。不过木子认为，如果想要肾脏好，生活中一些小细节还是不能忽略的，要多注意休息，多喝水，还要坚持体育锻炼，这样才能让身上不会无缘无故的出现疼痛。对于男性朋友来说，身上这3个特殊部位若出现疼痛，可能是大问题，尽早到医院检查。肾区疼痛，肾脏在我们腰部的2侧，如果感觉到腰部一侧或者是2侧出现持续性的疼痛感，那么就要警惕是肾脏出现了问题，比如肾结石、肾积水等，建议大家及时到医院进行检查，以免耽误病情。肩膀疼痛，对于年轻的男性来说，经常久坐不动，工作太累，可能会出现肩膀疼痛的情况，或者肩膀受凉了也会出现疼痛。若不是这些原因，无缘无故出现肩膀疼痛，就要小心，可能是心脏出现了问题。胸口疼痛，男性朋友如果经常出现短暂性的胸口疼，要引起重视，很可能是心绞痛或者是心梗引起的，同时还可能会伴有牙痛和肩膀痛的情况，最好到医院检查。那男性朋友如果这3个地方出现异常疼痛，就要小心了，尽早检查，尽早调理，避免给身体造成更严重。对于男人的重要性不言而喻。很多肾虚的男性早上起床后都是软绵绵、全身无力的，所以大家要注意调理。男人肾不好有3个习惯呢是帮凶，若占1个也要尽量改正。第1个，不释放压力。很多男性长期处于一个高压的状态下，工作和家庭的压力，如果不懂得调节，长期高压容易导致抵抗力和免疫力下降，伤及肾脏健康。建议男性朋友多找人倾诉，学会释放压力。第2个，喝水少。很多男性不喜欢喝水，我们的身体是需要补充水分的。如果长期缺乏水分，会导致排尿减少，体内堆积毒素，对肾脏健康不利。建议男性朋友多喝水，少喝饮料、喝酒。第3个，滥用药物。很多男性有个小病小痛，会自己随便的买点药，不喜欢看医生，这样滥用药物也容易伤及肾脏。所以男性朋友是人体的净化器，能够帮助我们身体排毒。肾脏的健康对男人来说非常重要，肾好的男人睡觉时不会有下面这些表现。第1个，尿频。大家都知道，如果睡觉前喝大量的水，睡觉时可能会出现频繁起夜的情况。但如果不是因为喝水多出现尿频的情况，就要小心，可能是肾脏功能出现了异常，最好检查一下。第2个，腰酸背痛。肾脏在我们腰部的2侧，如果肾脏出现问题，那么腰部也会受到连累。男性朋友晚上睡觉时，如果出现腰酸背痛的情况，就可能是肾脏发出的求救信号，
你该好好养肾了。第3个，冒虚汗。如果天气太热，晚上睡觉时可能会有出汗的情况出现，但如果是天气很凉爽，睡觉时还出现大量冒汗，尤其是额头，那就要小心肾脏的健康了。上面这3种表现，如果你都没有的话，说明肾脏保养的还不错。不过平时也不要忽视了，多喝水，多运动，少烟酒，少熬夜，这样才能保护好肾脏的健康。以上就是今天的全部内容，大家还有什么疑问或者是建议，可以在评论区给我们留言。我们下期再见吧。